树林乡王姓村长参选人涉嫌透过庄脚，以现金每人2000元向选区有投票权的选民多人行求，其约或是交付贿赂，并请求投票支持花莲地检署指挥新城警分局、移民署花莲县专勤队以及花莲宪兵队持法院核发的搜索票进行搜索。王姓村长参选人陈信游姓庄脚等三人涉嫌贿选，遭法院羁押获准。 花莲地检署指出，检警接获检举之后，由检察官指挥新城分局、移民署花莲专勤队以及花莲宪兵队，针对秀林乡王姓村长参选人住处等14个地点执行搜索，并通知王姓村长参选人即可移受贿的民众共34人到案，同时查扣现金38万1000元。本件被告王姓村长候选人涉嫌于111年9月间。 透过庄脚以美票现金2000元之对价，向选民买票贿选，违反选罢法第99条投票行贿罪。经检察官执行搜索及讯问后，认为被告王姓村长候选人及2名庄脚均犯罪嫌疑重大，且有串证之余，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获准。本署呼吁民众若发现候选人有贿选行为，欢迎提出检举，因而查获贿选者，可获得高额贿选奖金。 被告王姓村长参选人陈信、游姓、庄脚等三人共同涉嫌违反公职人员选罢法，犯罪嫌疑重大，昨日向法院申请羁押获准。记者林杰，秀林乡采访报道。